因为在一千年以后，世界早已没有我，无法深情望着你的手，亲吻着你额头。要清唱 OK 没问题，还选了金曲歌王林俊杰的作品，真假音转换自如，却依旧能从神情中看见他的琴瑟。 TVBS 观众大家好，我是小恩，今年12岁，那时候哥哥去像是去学校，然后带回来那个乌克丽丽啊，然后就在那边弹，然后之前很红那个好想你好想你，然后就在那边唱，我唱歌的时候，然后姐姐我姐姐偷拍啊，他就发到网络上面。来自泰雅族的好声音，欧洲能量私下更是开麦，因为姐姐的无心插柳，让她在社群打开知名度，超过3万粉丝追踪，单支影片浏览次最高破100万，甚至受邀上综艺节目。像有时候去试音的时候，就当下还没试的时候，他就一直还没上去，有那个妈妈在他旁边就啊一直发抖，一直发抖的流汗这样，结果他上去了之后，哎，就很自然的。这是所谓的舞台特质吧？老家在宜兰南澳的他，还曾有培训邀约上门。歌喉比哦，谁比较好听哦？你可以自己讲没关系。应该是我吧。嗯，蛮支持，只是我其实没有很喜欢唱歌，就是心情好唱，就是我现在比较喜欢打篮球。你强迫他，如果可能这表演。他就不喜欢抗拒，那效果也不会好到哪里去。教育方式很民主，毕竟未来的事谁也难说准。TVBS 新闻陈怡人、范宇轩、张文轩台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